么我们美国买了这个海马式飞弹哈，那在屏东九鹏的这个基地啊超演了哈，有两次讯号有点异常，不过基本上33枚都命中了在海上的目标哦，所以这是这个等于算是这个第一次的演习了哈，下半年就会成军啊，会防卫台海哈。那这个抵台湾后啊，所以呢，昨天第一次来亮相哈。那另外呢，现在有11台全部都上阵了啊，都上阵。那郭立雄亲自去视察哈。那另外呢，本来刚刚讲有一点这个讯号有点问题，不过原厂的人赶快来排除哈。那现场有画面啊，说大家看得蛮震撼的哈。那另外呢，这条在大陆这个地上射的啊，这个天剑2型吧哈。那防空飞弹啊，也发射了3枚飞弹，成功的把靶机都拦截了啊。那另外呢，这个中科院还制造了叫红火蚁靶机啊，就是这个红火蚁。不过在靶机先射，然后再飞的把它打下来的时候，就因为说风太大了，就掉到路边的这个草地里面去了，也引起大家蛮大的一个注意哈。那怎么靶机怎么跑到这个地方来哈？那另外呢，这个陆射的剑2飞机呢，那它是装在这个 MAN 啊这种卡车上面哈。然后呢，这个里面呢可以有双联装的这个弹药箱啊，两个啊双联啊，所以呢这个发射的效果还不错哈，我们看一下。耀眼火光伴随巨大声响，轰雷操演12号下午在屏东登场。朝向海面不到5秒钟时间，弹体已完全消失在视线范围。这是海马式多管火箭抵台后，军方第一次的实弹射击。12号下午，在屏东的九鹏基地，海马式火箭弹第一次进行实弹射击。其实国军就全程开放了媒体，也显见军方对于这武器的信心。不过在过程中还是出现了些许插曲。就在第一波要进行3发同步射击，其中一辆发射车疑似还没接获指令自行发射出去，另一辆发射车则是在打完第3发前因故喊停。中科院研发量产的陆剑2防空飞弹前年才刚成军，今年起已完全取代服役40年的械速飞弹，成为我国现役野战防空主力。兵朝东部海域拉着白色尾烟，陆射天剑2型飞弹直窜天际。直到命中数公里外的靶机，这是13号上午神功操演陆剑2防空飞弹的实弹射击。按基地程序，操演前无人机先飞到距岸15公里，等到飞弹射出约1分钟后，靶机化作一团白烟。顺利射击了3枚的这个剑2飞弹，而且都顺利的打中目标。它的射程以及它的防御半径以及机动力。均较现行的射击载台为优。随后，国防部长郭立雄也亲自勉励官兵。来，这个将军啊，那他现在2个嘛，一个是海马式，一个是陆射的剑2啊，你怎么看这个演习？我认为海马式因为它是新的，它在演习之前试射都会做通电通压的检视，也会做检诊，完毕之后完全合格了。在演习中呢实施射击，那这一次的话2度的话有状况，换句话在这个品质的稳定度上面是出了一些问题，而且有外国的这个顾问跟技术代表在那边做一些协助排除障碍，所以他认为那个海马式火箭，我认为我这边有一个建议一个看法，就是他打的是因为它是这个有 GPS 定位，然后打这海上目标，因为海上目标是固定的，是不是可以打机动的会动的？因为它不会这个。如果这个进犯的船团过来，它不会定在那边，它是往前跑的，是有速度的，可能15节、20节、25节跑高速的跑，这个时候怎么去打，怎么去定位？我认为这个重要，要打动态目标，而不是打静态目标。我认为在演习的状况之下，一定要高标准，因为要跟贴近实战，这个状况更棒。那我们现在看这个录用的这个天剑2型的地对空，就防空飞弹这方面来打，因为它是属于野战防空，也就是这个要地防空。那它的是有效的射程是15公里。那这个中国大陆，它如果是要过来的话，我们来假想，它应该是
打战收直升机。因为如果是空中的话，现在都是远距遥攻武器，4距外发射飞弹，发射这个空对地的巡弋飞弹，早在15公里之外，所以那可能它在应用上面可能只有打无人机或者是直升机了。那这个15公里，而且中国大陆现在抗干扰能力很强，电战能力也做的相应的提升。怎么样去克服抗干扰？我们这一次从印巴战争就知道，电子战还有 link 就是 data link， 这个资料链路在这方面都已经强化了。所以我们按照以前的模式的脚本来做这些火炮或者是飞弹的射击，我看有必要做调整，要来要求从严从难，这样子在演习上才能达到一定的效果。我们跟美国买了29套的这个海马斯了哈，那它的射击哦，也就是说，因为我们两岸的这个射击很近嘛，台湾海峡100多公里嘛，所以你试试看印巴的战争啊，根本就在那个印度飞机刚起来，巴基斯坦飞弹把它打掉。那将来如果他的飞机起来，我们可不可以把它打掉呢？那这样的话，那个看这个有效射程。那我们这个所买到的这个 AIM-12洞第7代的升级的这个空对空的飞弹，也只能够达到120公里。那中共的霹雳15可以达到200公里，还不玩霹雳17、霹雳21打得更远，因为霹雳21听说可以打到将近500公里。我们讲霹雳17啊，它的长度大概就是将近7公尺，非常大。然后因为它是属于远程空对空，可以打400公里。那这样的话，这个飞弹的射距要远，雷达的搜索范围要广，才有办法做搭配。那这次印巴战争最重要的，它也包括了那个中共有帮巴基斯坦辅助它低空的侦察卫星。那低空侦察卫星也做链路，它不是光链路给它的空中预警机，也经过的人造卫星链路到空中预警机，然后指挥这个霹雳15的飞弹去打印度的标风战机，是这样子做组合式的训练。那我们也要参考这个印巴战争，我们也要从以前单打独斗的这方面的训练，提升到组合训练。那问题有2个了，第一个，我们有没有办法 link？ 我们现在12K 没有办法，要12D，但是我们还没买到。我们是 C 是吧？对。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还有另外一个，我们是不是要买 link 22？因为我们现在只有 link 16，还没有办法，要 link 22，但是是软体的费用非常的贵，也要买。第3个，训练的场地，如果训练场地就找不到，或者在东部的话，中共的运9电子侦察机，或者是中共的815的海王星的电子侦察舰在那边，我们不能配套演练，不然的话，我们的频谱马上被抓到，真正在战场上运用的时候马上失效，它直接做电磁干扰。我们的这个飞弹 AIM-12洞的甚至第8代的飞弹，如果我们买到的话，可能在空中的话就被干扰失效。美国为什么不卖呢？像那个预警机的新一代的啊，理由是说它不符合不对称战争。这是什么意思？因为我想它这是一个政治上的说辞，可能是避免两岸在这一方面的一些对峙或者一些紧张态势的升高。那我们要买 F-35逆中战机，为什么不买？这是我们所需的，因为中共的歼20的逆中战机将近300架，我们1架都没有逆中。那我们一直停滞在将近30年前的 F-16、幻象2000，还有 IDF。那我们是不是以前最好的先卖给中华民国？现在韩国跟日本都拿到 F-35，我们却没有，我们就望洋兴叹。可能美国有政治上的考量，有区域平衡的考量，那这样会可能对我们台湾有所限缩，所以台湾拿不到最好的。那不是跟我们很好吗？那是叫我们自己防卫自己嘛？那不给我们最好的武器防卫什么自己啊？那政治说辞跟实际的状况往往是有些差距的。好吧，这个国防部说，昨天老共来了31架飞机，31架啊，而且呢，中共也发射了卫星，经过台湾的中部啊，但是呢，因为在高度的大气层以外没有危害。记不记得选举的时候，突然手机都开始震动啊？我那时候在中南部游街，我说不得了，老共发射飞弹了哦，那个讯息，侯友宜的民调掉6%，掉6%。
立刻做民调，就发觉掉6趴，你看多严重！又来了，选举你来打飞弹干嘛？搞了半天是卫星了哦，现在卫星，他现在也不发了。那时候以前卫星他也不发啊。大公卫星其实真的不需要。对啊，我知道以前他也没发过嘛，现在他也不发，只告诉你啊，也没有给你发紧急通报啊。我觉得这是过去1年啦，中共包含军机还有这个无人机频频扰台啦，这其实都是有系统的消耗战，还有这个麻痹战。所以在这种背景下，当然国军他想要去强调的就是我们的野战防空能力非常的重要，而且呢，我们的确是有能力在国防自主上面去做应变的。所以前一天才进行这海马式的实弹射击，今天马上就公开这个陆舰2的公开试射。我想这种节奏安排，它很明显的是在回应美方的不对称作战的这个理念。换句话说呢，现在国军想要强调的就是说，我们不仅是买武器、用武器，我们现在更懂得要去结合自治还有盟友的这个系统，要强化自身的防御纵深了。我想这是释放一个很有战略性的一个讯号，没有错。所以某种程度上面，我都认为应该要给中科院、给国军一个很大的一个肯定。但是问题来了，我们还是要提醒了，也就是说，这些装备呢，它最重要的还是要量产以及部署，还有整合，这才是真正的硬实力，以及才是我们国军真正的战力。如果说呢，都只是点到为止；如果说呢，都只是因为媒体要去采访，然后所以展示，然后这个展示，然后试一下15蹦就没有了。那其实事实上我们国军的战力就只是一个画面，稍纵即逝，那还是没有办法拿出我们真正的实力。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陆舰2不只是飞弹，其实也是对共军，然后对国内的一个信心喊话。但重点是，这不可以只停留在一个信心喊话之后的硬实力，才是真的应该要拿出来比拼的一个能力啊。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川普很得意啊，说呢他们中美谈得不错啊，而且呢，这个他们已经同意把中国开放市场啊，全面开放啊。那他说，我认为这对中国非常好啊，对我们也非常好哦。我甚至认为对统一reunification 跟 peace 非常的有利。这一下，你们谈贸易怎么谈到我们身上来的呢？哦，那所以呢，赶快我们就要回应了。总统府说，他们的贸易谈判跟台湾无涉啊，他们怎么会搞到我们身上呢？哦，那外交部也说，他不是在讲台湾啊，哦，那大陆跟谁统一呢？跟美国统一啊？你可以讲谁？当然是川普讲，当然是台湾，就不必自己记得。你可以说川普说溜嘴了，哦，或者说川普不慎，他老糊涂了，都可以讲。他讲的就是这个嘛。他说，因为你只要大陆开放市场，哦，这样的话呢，我们美国也可以去做生意。哦，对呢，大陆很好，开放市场吗？对美国也很好，哦，对统一跟和平也都很好。你知道他讲的是什么？说不是，哦，你这也不必硬凹，对不对？你可以说我们反对啊，你可以讲啊，但是你不能说他讲的不是跟台湾无涉啊。我怎么看他跟台湾是有涉？我们看一下。And they've agreed to open China, fully open China. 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fantastic for China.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fantastic for us. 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great for unification and peace. China will also suspend and remove all of its non-monetary barriers. They've agreed to do that. 不过这也是川普真的心里想的话，因为这个人他就是个生意人，哦，只要对他好，他什么都可以做，哦，所以我们自己要注意。我很欣赏新加坡最近刚当选总理讲的话，我们不亲中，我们也不亲美，我们亲新加坡。你自己的利益才最重要嘛，对不对？来，郑宇。其实大家都知道哦，川普他其实一个无利不起早的一个商人，对他来说，只要对于美国有利益，有什么不可的？就像他其实态度已经说得很明白了，只要符合美国的利益，我们什么都可以谈。你看他刚讲了一句话，其实让人家非常害怕。他说，我们认为这对中国将是极好的，对我们也是极好，也就是对美国是极好的。我认为这对统一与和平非常有利。那我们的外交部就只发了一个。中美谈判与我们无涉，就这样子就想要轻描淡写的带过去哦。大家知道吗？这是我们所谓的民进党一直以来说，这是我们有史以来台美最坚韧的关系，看到了吗？赖总统
蔡英文这样延续下来的这样的关系，你认为还是最好的吗？我让人家觉得非常害怕的是哦，你可以看到残酷的台美外交就直接血淋淋的上演啦。川普完全就是没有要顾你外交的任何情面，也没有要顾你任何的状态了，直接告诉你，我只要对我美国利益有利的，台湾即便是我们的棋子也在所不惜。可是呢，我们一直不断的苦口婆心，我相信有在少康哥的节目上，我们一直不断讲的要小心，要小心，美中之间的贸易战，台湾千万不能变成这个筹码。但是现在看起来，直接的在台面上告诉你，如果说能够对不管是美方还是中方，双方关系都有利的状态之下，台湾是可被牺牲的台湾是可被牺牲的所以一直以来我们不要以美论。那现在呢？现在还能不能以美呢？还是说你要如何去修补这样子可怕的外交关系呢？如果再持续这样下去的话，我不好意思我必须说，最自豪的台美关系会变成是台湾史上最惨烈的状态。为什么？现在美中之间他们已经坐下来谈了，也开始各自释出善意了，各自开始来去搭楼梯下台了。那台湾现在的状态是什么？当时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的执政党告诉我们，我们已经搭上了第一个谈判的列车？请问进度在哪里呢？我们没有看到啊。所以现在我觉得反而是说，我们要担心的美中贸易战，我们变成双方筹码之下，台湾的利益在哪？所以刚刚少康哥讲到一个重点啊，台湾一直以来都是以美国利益为导向，你们把所有鸡蛋放到美国去之后，台湾呢？我们还是要持续抗中保台吗？保到我们整个台湾最好的护国神山后浪鬼汪旁体，我们还拍拍手啊？川普是直接替我们的台积电说他们要加码投资啊？那请问一下，我们台湾的立场到底在哪呢？所以我觉得真的，民进党你们真的要好好想一想，接下来持续谈判的过程当中，90天即将在即，台湾的立场在哪里？台湾的利益在哪里？怎么样抗中保台？要好好的深思。来木华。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川普过去的言论，不管是从关税到这次他可能讲出了这样的话，那国务院也有来澄清说，这个是关于美中的贸易无涉，就是像其他的议题。那当然，我觉得川普的发言大家是可能要担心，可是我觉得也要来做观察。大家可以看到，从过去到现在呢，川普在关税一开始才很硬嘛，可后续他马上就说了，然后只有了90天的宽限期，那各国呢回到了10%，然后好好的来谈，跟他一开始在宣布关税的时候说什么要硬起来，什么这是一个阵痛期，差非常的多。所以我觉得，其实美国政策我们还是要从各个的他们长方面来看我们可以从不管是台湾跟美国，不管是军购或者是相关的军事合作，还有主动释出的一些军事合作的影片，都可以知道，美国其实在我们的印太地区的军力的军事部署呢，其实不断的在增加，也不断的在强化的。所以我觉得这方面呢，当然我们在川普面对这样子的领导者，不只是台湾，是全世界的所有人家都会想说，其实川普他是只重视自身的利益呢，还是国家利益放在哪里呢？那当然台湾呢也必须要来做相关的一些规划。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后面可能会谈到赖清德的欧洲的终战纪念日，他怎么会首次的安排这样的活动？其实在某方面来说呢，就是希望可以跟欧洲来建立更深化的关系。我们可以知道，在今年3月玉山论坛的时候，包括北约的前秘书长，还有欧洲的政要也都来台湾增加了，跟台湾跟欧洲来增加关系。那跟美国，当然我们必须要注意，必须要小心，但是我们也不是的，只说什么要以美。那我们知道说，美国长期的政策，我们要如何跟美国来沟通互动？什么的话，我们必须要相信；什么的话，我们必须要来采取一些小心的立场。我觉得这个是我们的外交必须要好好来努力的。来，我看川普刚刚讲那句话的原文是 "It's great for unification and peace"。好，所以他讲得非常清楚。那当然哈，因为你今天翻开所有的媒体报道，在过了中午之后，这是个爆炸性的新闻。当美国总统川普都讲说这对统一有利的时候，没有什么其他的这个怀疑，就是他讲的就是两岸统一。那他为什么讲这句话？他也没有去参与这个瑞士的那个谈判的过程。很快的，包含总统府出来讲说，美国国务院已经澄清，然后外交部讲说，这个事情 AIT 也说，这个东西都无涉谈判过程，美中的贸易谈判无涉台湾。但观众朋友拉回来，我们讲一个事情，拜登讲过4次会为台湾出兵，讲完之后，美国国务院也是跟大家澄清说，美台政策不变，一中政策不变。可是他讲了，他代表某种程度的意思。所以当川普讲这句话的时候，你要去想，第一个是川普他是怎么样？他是讲错话吗？他没有这个意思，他口不对心吗？这可能性很低。第二个就是川普不应该讲，而他讲叫失言。第三个就是说那是川普爱乱讲话啦，他只是川普。好，所以宁可这个宜川不要宜美。我看现在目前台湾很多人的选择也就是没有办法，因为大陆要打台湾嘛。但是美国越来越觉得好像没有办法再相信了。好，那台积电要拿去。然后呢，还要用那个 unification 去，他是不是想要借此跟习近平通电话之前，大家气氛很好，
那就表示我们随时有可能会被川普啦，不要讲美国，就川普总统。那当然，川普总统讲话会变来变去，可是他绝对不像拜登那样子的民主同盟嘛。现在目前赖清德总统要的是非红供应链，好，就是说我们有民主价值，可是这一套拜登他遵守，川普看来不是，川普就是要跟习近平讲电话的时候来了一个就是谈统一跟和平，和平是美国要的，统一是习近平要的。他讲习近平爱听的话啊，对他来讲，对于通电话之前是有利的。可是我们台湾就把不啦，我们怎么办？那台湾现在目前说两岸其实我们是中华民国，我们不要变特区或变一省的时候，川普把台湾卖了怎么办？这个事情会对台湾造成影响，因为以往我们的压力来源就来自两个，一个是国际舞台，大陆打压嘛，一个是军事解放军打压嘛。可是现在多了个经济，以及川普可能对于这个民主价值对他而言不是那么的重要，那我们怎么办？等川普下台吗？这个是台湾人会增加多一个压力来源的一个重要因素。我们这样想哦，台湾被美国卖了很多次了。哦，当时我们最信任美国是谁？就是尼克森。尼克森的绰号叫什么？大家知道吗？年轻一辈可能不知道，叫做反共先生。他多讨厌共产党啊！他当美国副总统，我们台湾对他多好。他选总统失败以后，还到台湾来，我们还带自己上宾呢，并没有说因为你落选就冷落你。然后他又当选了美国总统，他第一个大陆访问是他，台湾是傻脸了，你跑到大陆访问呢？季辛吉给他安排啊，对不对？他为什么要为了拉中共来离间俄罗斯苏联啊？那个时候，哦，所以是那这我们台湾就被他出卖了。反共先生怎么可能跟共产党搞一起来？就是尼克森啊。那接下来跟台湾断交，跟中华民国断交，跟大陆建交的谁？是民主党的卡特，一个共和党的尼克森，一个民主党的卡特。他为了美国利益的时候，他哪管你呢？他就去建交了，而且还是半夜把蒋总统叫起来，半夜哦，然后通知的，很不礼貌的哦，可以这样干吗？哦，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有戒心呢？我相信那个时候我们认为跟美国的关系绝对比现在赖清德认为好，因为那大陆那时候还很小嘛，不像现在大陆那么强。那时候其实根本对不对？大家都反共嘛，全世界都在反共嘛。啊，那怎么知道他就跑去了？基辛格给他安排跑到大陆去访问呢，还跟毛泽东见面呢。哦，所以这是不要忘了前世不忘嘛，后世之师嘛，斑斑可考，历史斑斑可考，你都不要忘了。啊，然后我们现在一提就是不能以美。那为什么不能？那以前我们受了多少？不要说蒋介石在大陆被美国抛弃了，然后呢，老共一拿了大陆，美国立刻发表白皮书，所以这跟我美国无关，这是国民党自己这个不行，马上就撇清。被卖过多少次还不知道？认为就像那个女生叫一个男友，就说：“哎呀，他以前有坏习惯，哦，抽烟、喝酒、赌博，哦，这不整理房间。”认识我以后都会改变了。我告诉你，1万个里面也没有一个改变，他就是他嘛，他怎么会改变呢？你因为你比较伟大你就会改变他，这怎么可能？他就是这样，美国就是这样子嘛。你要知道，台湾要知道嘛，对不对？所以你就不相信，一定说不能移，不能移，叫你移，并不是说不要靠他，你还是跟他好啊。但你跟他好的过程当中，你还是有一点戒心嘛。你自己想，连蒋介石那个时候。蒋介石那个时候，美国也帮助我们啊，没有不帮助啊，还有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啊。老共的时候很弱啊，对不对？军事也还不见得有我们强啊。蒋介石都讲说3分军事7分政治，都知道这个事情要政治解决。那你这个东西，你到现在，你要用什么解决？你真的要用军事解决吗？真的有这种可能吗？休息了再回来。